有理啊，你看谁来看你啊？妈，你妈妈虽然现在不欢迎，啊，不过绝对感受得到你的温暖，也还有你对伊的关心。我一定要从口我是鼓励，从来不敢唔望会当牵着妈妈的手。我也不敢不忙，我在伤心艰苦的时阵，有妈妈会当锁外头，给我安慰，给我笑笑。妈，你赶紧起来好不好？我真正做想要听到你的声音，我想要听到你叫一声，宝贝阿囝，妈，好啦，别艰苦啊吼，爹妈妈会替你伤心的，哎，起来。听到你安尼话，有影？你有听到我在讲话对无？当年咱放弃的囡仔吼，倒来咱的身躯边啊啦，啊！伊即摆就在遮，伊安尼就唔忙讲吼，你去真心介绍恁啦，啊！妈，你有听到我在叫你吗？你今个目睭闭紧，看一下好不好？老公，妈一定有听到你讲的话，阿老母伊无可能流目屎。阿姐，你拄则叫我哥，你本来。就是我的哥哥啊，之前因为我的偏见，无想要甲你相认，啊，不过今阿爸愿意原谅你、接受你，我有什么理由对你欠恨？是啦，而且之前我对你的态度嘛不是真好，你煞拢无讲计较，一摕到证据哦，就赶紧过来替我洗清冤枉。好爱当平安回来养一个身躯边，哥，多谢你。希望我甲雅杰发你这声歌，要过一壶。会好啊，当然会好。会当真心听到你发这声歌，真无简单啊。我今麦爸爸妈妈、妹妹，还阁袂使。我需要重视保护我厝内所有的人，我会好好珍惜这一切。哥，你辛苦啊！啊，不过从今以后，你袂感觉孤单，因为我会陪在你的身躯边，永远袂离开你。阿哥，我这做袂使哦，我欠你一个温情。以后你有需要到三江的所在哦，做你讲。
为着赶紧要老家人接受我，我无讲老实话，甚至讲拢无唔对啦。那影片是阮什么给我？不敌就这功劳，我心里我就贪心的，因为我从来都唔捌得到遐尼侪关爱，我嘛真惊我看到爸对我失望的眼神。啊，不过我说因我讲白贼，感觉良心不安，妈，你敢会怪我？你敢当原谅我？戆人啊！爸爸要哪会对你失望啊？爸，我阁做唔到代志，我阁甲你骗啊！这年怕阁有时错，脚步踏差啥拢无，做唔到代志袂要紧，重点是爱承认错误，爱知影悔改，安尼爱你的亲。永远就给你机会去弥补。不必啊，你有看到我？咱后生哦是一个敢做敢担当的查甫仔呢。叫你袂使禁锢在你的手内，要摕出来也无要摕出来，在你一念之间。啊，不过最后你做出正确的决定，弥补你的错误。是你自己打开你回来老家的大门，你对所有亲人的信念，所以你对你自己就要靠自信的啊。好啊，爸，别再说了啦。哥，找一天你找阿嫂做回来，咱两个做吃饭。好啊。无喏，要吃团圆饭就要回去厝内吃。这是当然啊。你有听到无？我们准备团圆饭后，欢迎最爱阿哥珊珊回来啦。啊，不过今麦雅杰甲金鱼拢有心呢，伊若无法多做伤济菜啦，你就要紧精神来搞斗三工呢，哈、啊！原来真心，真正是用真心换来的，我总算有家己的亲人啊！都辛苦靠我创啥？我唔是拢伫咧爸甲亚杰面头前，甲伊进行跳半面啊！伊伫遐甲伊切断关系，袂当继续哦，甲伊有任何的往来，安尼拜伊，才会真正失望。你在讲什么意思啊？你口气嘛较好诶，你看卖者，我后边这人是谁？老虎鼻的，你亲生妈妈。你袂感觉真好诶？真有可能？我妈骨都伫病床啊！
你看较紧张的啦，伊才是真正的老虎米，你那边遐是假。你一定是骗我的，昨昏爸爸佫带来看我妈妈嘞，你根本唔知人伫底，你咪当闭鬼闭怪。瑞安啊，你袂记恁客伯是一个法力高强的大法师啊？啊，是真的还是假的？你家己来吃，就知啊。啊，不过我来讲哦，我这歹听话哦，先讲你头前啦。我这个人哦，是无什么耐心来照顾病人的，尤其是你落来啊，亲戚老母。老虎米啦，我进来哦。我跟你妈妈在这等你，阿咪哦。我甲主席谈好你，你一人过来就好啦。阿来无，你妈妈若有啥物事较差，客袂食是无法度控制哦。啊！哎，安全啦，叫叫你阿袂讲好，你是着急。要从你去跟那见面了嘛？小可存存一个。你叫妈做啥？啊！卖这就激动啦！你是袂记，我跟你讲过，要送你一份礼物。迄个礼物就是你妈妈的消息啦。我早就发现哦，罗在英无甲老虎米送出国治疗。整个路家人都知道，就像你啦，什么都不知道。你不要想要黑白使人我们家族的感情啦。我爸现在淡薄不信任我，那是因为他还没看到。我有决心要跟你断绝关系。这不是报复，这是跟你提醒。我不是你可以得罪的人。啊，不然我怎会生你一嘴皮？让你受伤，得到你的血，哼！安尼我才有好多替老虎米做替身的法师，顺顺利利就甲带来吃。放开我，绝对不会。你若要我怨恨，接你来就好啊！谁在整你阿妈？我妈是无辜的。啊，大伟，我知影老虎米是无辜的啦，我嘛无要害伊的意思。啊，若无，我哪会替伊安排这么高价的病房，搁甲照顾？你到底爱我哪做？都只伊唔是讲有条件，紧讲啊！真简单，你唔是要趁收留我的机会，甲恁爸爸阿哥恁着人爸开始对你信任，刷落来，我阿你找机会，摕着恁着人爸的金库锁匙，这哪有可能啊！阮丈人爸伊无遐尼信任我呢。用心啦，我会替你制造机会，是吧？用一寡钱换来甲你妈妈团圆的机会，是毋是真会好？妈，不管我要付出什么代价，我一定要甲你武器老妖刀手中救出来。